嗨，大家好，我是魏军，好久不见。那这个视频本来应该是在春节假期期间更新的哈，但是很惭愧，由于各种事情一直拖到现在。那本次的作品呢，是一个支线项目，也是之前预告过的 Electronport。项目整体难度不高，但是非常有意思。众所周知哈，UP 的主线项目都是自我挑战和学习的内容，但是因为这些项目都是边学边做，而且工作量一般都比较庞大。另外，UP 也有本职工作在身，所以包括下一个主线的竹石机器人项目在内，这些项目的更新周期都会比较漫长。因此，为了缓解拖更的尴尬，各者有情，我也会偶尔设计一些支线项目供大家学习参考。所以，本次的支线作品就如之前动态预告的一样，可复现性极强。欢迎有手的各位看完踊跃复制哈。那在介绍本次的项目之前呢，按惯例说明一下设计它的动机。硬要说起来的话，这其实是一个捡到一个鼠标垫，然后想着应该配一台好电脑的故事。大家都知道，有智慧型的地方就有屏幕嘛。而在我收集各种迷你小屏幕的过程中，淘到了这样一块圆形的小 LCD。于是我的 DNA 微动了一下，想着是不是可以用它来做点有意思的玩意。手表啊、挂件啊什么的，已经有很多人做过了，没有创意不适合我。而大家又知道，机器人是我非常感兴趣的一个方向，于是很自然的，我决定用它来做一个又萌又硬的机器人。这类迷你机器人的产品，其实我很早就有关注过哈，比如说早些年很火，但是现在已经倒闭的 Anki Vector， 丰田推出的对话机器人 Kirobo Mini， 索尼曾经推出的音乐蛋 Rolly， 长得很像阿童木的迷你机器人 Robby 等等，虽然都还挺有意思的哈，但是它们普遍功能比较单一，而且扩展性和开放性都不强。所以我觉得我可以换一个思路来设计这样一个桌面级的迷你小机器人。那前面提到的这类迷你机器人，由于本身体积的原因，导致计算能力和续航都受到很大的限制，因此它们要么就是只能实现固定程序的一些简单功能，要么就是需要连接手机，借助手机的芯片和网络能力来实现稍微智能一些的交互，比如说语音对话。但是我觉得这些都不是非常优雅和实用的使用场景。那有没有办法让小机器人无需充电，随时待机，又具备强大的计算能力呢？当然是有的，那就是把它变成一台电脑的配件。想象一下，我们的桌面级 PC 有着比手机强大许多倍的算力，丰富的接口，无数的应用程序，而且还可以随时通过 USB 给机器人供电。机器人听到这好事都直点头。于是我就开始设计方案了。那么首先梳理一下需求，既然我们需要做一个机器人，那它肯定是要能动的，所以这里就需要配备一套执行单元。而且我希望是在小小的机身内运动的自由度尽可能的多，所以这里也涉及到我对传统舵机的改造，这个后面会介绍。其次，我们需要通过 USB 和电脑进行取电以及通信，那这里就涉及到 USB 高速协议的接口开发以及驱动程序的定制。最后，前面提到的小圆屏幕得用起来嘛，显然这个就是用来当做头部的显示面板了。而至于它具体要显示什么内容呢，这个后面会给出很多有意思的案例。OK， 需求确定了，那么我们开始硬件的设计。首先是结构方面的，我们直接来看完成的设计图。这个相信不用我多说，大家永远可以相信智慧君的审美。那这次呢，为了配合圆形屏幕的特点，我把设计风格设定为圆润可爱的科幻风。整个圆形屏幕作为全面屏的显示面板，双臂可动，而且分别有两个自由度，身体和头部也各有一个自由度。值得一提的是，这个也是我第一次尝试进行这种 T-Supply 的曲面建模，而且在设计结构的过程中，为了能够在这么小的机身下塞下六个自由度的舵机，我也尝试了一些很有创意的传动方案。比如说，因为我希望机器人的手臂是可以同时进行前后和左右旋转的，但是这里的手臂只有一个硬币的尺寸，不可能在里面再塞下一个舵机，因此只能把所有的驱动舵机都装到肚子里。而且我还希望手臂的两个自由度可以进行反曲，也就不能使用像是弹簧啊、扭簧啊之类的方案。那么如何在这么极限的尺寸下把两个舵机的动力传递到手臂，而且还要支持动力双向传递呢？我这里设计了这样一个结构，手臂前后的运动由一个舵机通过齿轮捻合进行传动，而另一个正交方向的运动则由另一个舵机通过一个 T 型推杆进行传动，就像这样。通过这个结构设计，我把肚子里能够利用的空间几乎塞满了，而且经验证实际效果也不错。而底座则是使用铝 CNC 加工的，此处应有小嘻嘻。那结构设计完了，接下来就是电路设计。本项目中我使用了当敏中使用到的 Cortex-M4 内核 MCU SDM32F4， 用于驱动屏幕和控制舵机以及进行 USB 通信。由于芯片本身的 USB 功能只支持低速或者全速的 USB，
因此，为了提高通信速率，我在电路上添加了高速的 USB5 芯片，将理论通信速率提高到了400兆 bps。因为 MCU 本身的主频限制哈，经测试，最后实际的最高速率也能达到将近300兆 bps。这个速度是远高于 UART、F1C、SPI 等短总线的，而这也为后续的软件开发提供了更多的可能性。主控板的设计比较简单哈，两层 PCB 搞定，体积做到了最小，和屏幕的面积一致。那除了放在头部的这个主控板，还有一块放在身体里面的传感器板子，这上面搭载了一颗摄像头以及一个红外手势传感器，而这里还有一个驱动板，这个是干什么用的呢？用过舵机的同学应该都知道，市面上的舵机大多数都是只能接收 PWM 信号，然后进行角度控制。这问题很大，问题之一是我们只能给舵机发送指令让它运动，而无法接收指令知道它的运动状态。当然，一些高端的总线舵机是可以的，但是这类舵机一般又贵，体积又大。而在我本项目中使用的是市面上能够找到的平价的几乎最小的3克舵机。另一个问题是，前面提到了我希望舵机能够进行反曲，也就是说我需要让它能够随时进行输出力矩的切换，而这对于只能进行位置控制的传统舵机来说也是不可能的。因此，为了解决以上问题，我对市面上的舵机进行了一通魔改，设计了一个这样巨迷你的舵机驱动器。它支持 F1C 总线通信、PID 闭环控制，支持位置回传，也可以设置最大的输出力矩，而且可以断电、储存参数等等。那我基于这个小板子，把6个普通舵机都改成了智能舵机，大家后面会看到它的效果。OK，那么硬件具备，我们开始组装。来看完成的效果。因为本体非常迷你，而且又很圆哈，所以我给这个小机器人取名叫做 Electron 电子。那电子通过 USB 线连接 PC，作为主机的桌面配件。从另一个角度来说，这个是电子。这个是电子的脑子，所以我们叫它电脑。好了，那么之前也提到了，本次项目的硬件其实并不复杂，项目的重点在于软件端，所以接下来就是写 bug 的阶段。这里面包括屏幕的驱动代码、舵机的驱动板固件、USB-CDC 协议的设备枚举和驱动定制，以及最重要的 SDK 设计。那么完成软件开发之后，电子具体能干什么呢？于是到了最有意思的演示环节。电子的本质可以看作是一个会动的迷你显示屏，它接收电脑端服务给它发送的信息进行动画显示，而且可以控制各个关节进行运动。那这里为了能够进行更直观的交互，我开发了一个电脑端的上位机 Electron Studio 作为最上层的 SDK。在软件里面，我们可以看到电子的数字孪生，左边有滑动条，可以改变每个关节的状态，右边显示的是机器人上面搭载的实时相机画面。而下面这一排重点则是用于编辑动作和表情序列的时间轴，所以我们可以进行非常傻瓜化的编辑，而且所见即所得。下面的每一张图片都是时间轴上的一个关键帧，我们可以随意的添加、插入、删除和修改关键帧。摆好一个动作，点一下关键帧上面的小红点，就会把当前的动作记录下来。在设置好所有的关键帧动作之后，点击播放，软件会自动对动作进行插值演示，而这个滚轮可以设置播放的速度。更有意思的是，我们可以在任意关键帧中设置需要显示的画面，可以是图片或者视频，而动作和画面是可以实时同步到机器人上面的。
于是我找到了设计区某扛把子机器人，帮电子设计了一套生动的表情包，效果如下。是不是很有意思呢？而后续的开发也可以在软件中把动作序列保存成文件，然后进行分享和二次编辑。而且我也将 Electron Studio 移植到了手机上，当然目前手机端的驱动还没有完善。可能会有人说啊，这个滑动条一个一个调整动作也太麻烦了。确实如此。还记得我前面说的希望舵机能够进行反曲吗？大家可以看到软件的右上角有一个切换开关，当把它打到模型优先的时候。就是刚刚机器人同步软件里面动作的效果，而如果我们把开关打到实体优先呢？于是软件里面的模型就会同步我们机器人实体的动作。通过这个方式，你可以直接调整机器人的姿势，然后在软件里面记录关键帧即可，非常的方便。你完全可以像 Rolly 一样给它设计各种编舞动作。那么至此，我们展示了电子最基本的功能。如果只是当做一个播放器的话，那这个电子就跟之前提到的那些机器人没有太大区别了。而我是希望能够把它作为一个工具机器人兼电脑配件，发挥一些更实用的功能。所以，如同前面提到的，我给电子开发了一套完整的多层次的开放 SDK。那前面演示的最上层的 SDK 是 Electron Studio，也就是纯图形化的交互。而如果你希望能够用自己写的代码控制电子的话，那我也提供了 Electron Player 库，你可以通过极其简单的几行代码连接和控制机器人，设置播放内容等等。再如果你还希望能够以更硬核的方式进行二次开发，那么我在 SDK 中还提供了更底层的 Electron Low Level 库，你可以在自己的程序中直接进行 USB 字节流级别的数据处理，并且拿到各种传感器的原始数据。同时呢，由于代码都是运行在电脑主机上的，因此我们的程序结合 SDK 就可以在电脑上做任何事情。比如说，这里我前展示几个原型应用。其一，我结合了 AHK 脚本写了一个程序。可以把电子当做一个额外的电脑输入设备，来模拟键盘的按键。于是我可以通过抬起电子的左手调节音量，右手调节亮度。而屏幕上面显示的是电脑的性能监测信息。又比如，我利用电子机身搭载的摄像头和红外手势传感器，开发了这样一个程序，通过 AI 算法识别手势的类型，来打开预先设定好的不同程序。或者切换桌面，再比如我基于 OpenPOS 开发了一个程序，用于单目的人体关节点检测。但这能有什么用呢？想象一下，如果我们有两台机器人，那么就可以把它当做视频聊天的摄像头设备。与通常的摄像头不同的是，它不仅能够实时采集你的图像，而且还可以实时把你的脸抠出来显示上去，甚至同步你的动作，是不是很有意思呢？我把这个应用取名为量子纠缠。好了，这里我只是演示了基于电子可以开发的一小部分应用，而大家可以发挥想象力，让它有更多可能。那本次的项目，电子的本体硬件固件尚未基源码，SDK 库，SDK 库的源码全部都是开源的，开源链接在视频简介。对了，我还顺便给电子设计了一个收纳盒，是当敏的同款。好了，以上就是本次项目的全部内容了。虽然说是支线项目啊，但是开发的过程中，我还是希望能够尽量把作品做得完整，好在最后结果也是比较满意的。那喜欢的话，记得点赞加关注。我是野生钢铁侠，我们下个项目再见，拜拜。